王兄啊，真是造孽了啊！没事搞一点在外头来子，又跑这大厅去睡去。能着的，真是。那边晚上没睡哈？哪睡得好？俺2点钟睡，我睡到4点钟又下去睡，我睡到7点钟就醒了。哟，你醒了吗？睡好了没？他们都走了，我们等会儿要追他们。擦点防晒的脚，然后头发一窝，晚上再洗。啊，和宝宝哈，和宝宝妈妈带你去玩哈，去不去玩？哎，这边。哎呀，长大了啊！没一会儿出来是大一包子小一包，吃软了。昨天晚上我们出发到的金门哈，你让我们再继续出发到恩施那儿城去。你在干嘛？啊？到恩施西啊，我太难了。你看蓝天白云，好漂亮。这想在金门休息好了，不在金门休弄7个小时拉炕睡。找来找去找个那里茬。民宿呗，这房间太多了，咱各位住完了3个房间。那还有厨房吗？啊，可以让房起呗，买点菜让没起。你相当是人家的房子噻，然后用来做的民宿。现在还热门，包括我那还热没事。住一晚上几多钱呢？239块钱，比酒店便宜些。我的妈劲儿的，列多房间呢？差到肉3个房间。像人多的话还能划得来噻，好大了。划得来，所以说出去玩人多，走民宿肯定划得来一些人。里边个厕所，里边的一个房间2个床，然后那边是个主卧，还带个洗手间，然后在那边的还有一个房间2个床。他这儿写了的，他的那个房子限制用30度电，超过30度电的话，1度电是1块钱。人不大，我就只管晚上开哈，待啥子要在罗尔城晚上，都是晚上住哈，门这早就要走。这都门罗尔城。我的妈劲儿，你还说恩施凉快呢，还一样像个震动门。人家峡谷的凉快人，人家那表面肯定温热。但是我就在那边坐那个摩天轮，看那边有个摩天轮。哪儿跑跑人？你得闷到起的。先骑吧，先骑再玩。来，把提了，来。干嘛？妈妈腿呀？他会要妈妈腿，妈妈腿，妈妈腿。那个不一样啊，会要妈妈腿。车上有带那个孩的。打电话人。在那里这套衣裳进去配合，好吧？配嘛？啊？你就让那人哈穿的衣裳们，然后走的衣裳跟配上。要长得来人，我也长得丑。我是长得不来了啊！你现在能配得出来？好不好看？哎呀，真棒真棒！哎呀呀，画的很可以是吧？没有啦。哪儿画的可以？这么会吃啊？来，握握手，小师爷跟青蛙握握手。青蛙握握手，来，青蛙握握手。哇，好大的摩天轮呐！11，妈妈带你坐摩天轮好不好？要不要？我们去坐摩天轮啦！我的妈劲儿的！那动作太大了。我的妈劲儿的！一上那个车的抖，你看嘛，抖的好狠呐！我的妈劲儿的！干嘛？我咋感觉不对呀？我咋感觉我的手摇哎啊！我以前坐了摩天轮，我感觉不摇。啊，没大说的很啊，是我的重量太大了吧？而且那张有点高处，我感觉到有点远。我这以前我坐的是假摩天轮吗？这真摩天轮。以前我坐的摩天轮它不摇。有倒车过的，我不敢往外头看，我还不怕。就是那个灯啊。我空个好，给青蛙来，青蛙拉着玩。哇！是一看外面。哇，好漂亮啊！
美不美？哇塞，你看你下面的车，像么子？你第一会儿坐了？那狗子上班去话，我有点怕恐高，那一抱我汗，我都不走时，我动都不敢动，你这咬的太狠了。我是真过去。那咱这咬的稍微强一点儿。这是什么的门？哎呀呀呀，后悔跑啊是？